你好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，我叫依宁，今年27岁，我是一名房地产公司的职员。今天来是向谁告白？我的初恋，也是我的上司。我们分手4年。为什么分的手？我们俩是在大学的时候在一起，刚刚毕业，什么都没有，没房没车没存款。很多同事都是男朋友开车来接，然后每次回家都是他骑着自行车带我回去。当时就觉得心里面，就是不想坐在自行车上呗。反正当时心里面酸酸的，觉得我父母对他不是特别满意，所以就想让我们分手。在父母和男朋友面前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去选择，但是我还是跟他分手了。是你亲自跟他说的分手吗？是，分手之后他给我发过许多信息，他说可不可以给我几年时间，我可以给你想要的一切，我可以让你的父母都满意，可是我还是放弃了。父母的意见绝对只是一个借口，女人的虚荣心才是最大的恶魔。其实每个女孩心里面都有一个美好的愿望，她希望嫁得好，她希望幸福。如果说我物质的话，我只能说我只是把现实的东西提前考虑到前面了。